为什么有的人买个游戏就被封号？为什么有的人能够以低于1折的价格买到 Steam 游戏？Steam 平台是目前全球最大的综合性数字游戏软件发行平台之一，玩家可以在该平台购买、下载、讨论、上传以及分享游戏和软件。通常有哪些购买 Steam 上游戏的方式呢？又有哪些方式能够帮你省钱呢？第一种购买方式，官方购买，风险性为零，直接登录 Steam 官网，结账时用户可以选择支付宝、微信、银行卡进行支付。这种购买方式简单快速，无任何安全风险，但同时也是最贵的购买方式。第二种购买方式 ，Steam 跳蚤市场，风险性较高。Steam 跳蚤市场汇聚了各路玩家用各种手段在网站或其他零售商那里搞来的游戏 key。这类 key 一般都能在 Steam 中国客户端上激活并正常使用，也就是你现在正在用的那个 Steam 客户端。在跳蚤市场中，利益和风险并存，优点是你可以买到远远低于官方售价的 Steam 游戏，但同时也会有钱财两空的风险，毕竟是私人对私人的交易，一无中介担保，二金额过小无法报警。第三种购买方式，游戏慈善包网站。这种风险性无限接近于零的方式，推荐大家可以尝试。游戏慈善包网站一般是指那些价格十分低廉、内含多个 Steam 游戏 key 的捆绑包，你支付的大部分钱款都会被捐赠给当地公益事业，故称慈善包。这种网站一般由国外的正规公司建立，也受当地的法律制约，所以没有安全问题。一般来说，品质好的慈善包，其实际价值大约是你付款金额的5倍以上，比如7元能够买到价值200元的热门游戏包。第四种购买方式，风险性中等，购买充值卡去充值 Steam 账户的钱包，拿充进 Steam 钱包的钱在 Steam 上面进行消费。或许你早已在淘宝见过各种低价 Steam 卡，比如花70元可以获得价值100元的充值卡，能为你的 Steam 钱包充进100元，相当于打了个7折。然而 Steam 官方直接充值是花100充100，但你是否想过低价充值卡是怎么来的呢？你在淘宝上所见过的那些低价充值卡，其实来自基于套现的比特币卡商。淘宝的二手贩子们买到这些卡后，再放到淘宝上进行二次销售。实际上，真正拿卡的价格大约是你付款价格的70%左右，在这里不考虑汇率的浮动。其次，比特币卡商的这些低价充值卡往往包含着危险的因素，它一部分是由信用卡间接套现所获取的，俗称黑卡。作为普通玩家，购买充值卡时，该如何尽可能的降低风险，保护自己的账户安全呢？这里有3点建议：一、走天猫或京东而非淘宝，这类店铺的开店门槛高，失信的风险相对较小。二、购买前询问卖家是否有充值卡的实体卡图，一般有实体卡图的话会相对安全许多，这里不考虑卖家的 PS 技术。三、询问卖家是否能隔天激活这张卡，假如对方承诺你任何时候激活都行，则代表该卡来源比较正规。相反，如果半夜打电话来催命通知你激活充值卡的，那就要多加小心了。第五种购买方式，风险性无限接近于零，是我常常提到的低价区同 SUB 的游戏 key， 意为只要游戏 key 的 SUB 在低价地区和中国地区是相同的，那么就可以在中国 Steam 平台上面激活并游玩该游戏，这是绝对安全的。为什么会有这样的好事呢？通常是因为游戏发行商忘记或懒得锁定发行区域，所以导致同一个游戏的 key 在不同的国家会有相同的 SUB。在这里跟大家透露一个 UP 主多年的经验，俄区部分 key 的 SUB 和中国 key 的 SUB 是相同的，所以在购买游戏时可以多看看我整理的同 SUB 游戏清单，大部分都能低于 Steam 国区的历史最低价。再次声明，直接激活安全无脑。第六种购买方式，也就是国区礼物，这种购买方式风险性中等，其实就是商家将低价的 Steam 充值卡充进他的钱包，然后把你需要的游戏以 Steam 的礼物的形式直接给你，与发 key 有点类似，但是不如 key 安全。以上涵盖了绝大部分的 Steam 游戏购买方式，其中除了无风险和风险几乎为零的购买方式，其他的风险性都是最低警告、最高封号。
现在我们来讲一讲哪些事情可能会让你有不同程度的账号风险吧。第一种，账户收到黄信警告。警告算不上，其实就是普通的消息提醒而已。有大佬刷 Steam 测试的，收到100-200条黄信悠然自在，完全不会担心封号。一般有这么几个主要原因收到黄信，首当其冲的就是黑卡买游戏会回收游戏并收到黄信，其次是游戏中作弊被官方逮到，然后告诉你这款游戏你不能联机了， VAC 那种特殊联办另谈哦。最后是退款或者过度退款，再次说明没有任何一个电商平台会因为你频繁退款而把你的账户封禁，这里泛指淘宝、京东等。 Steam 也是一样，顶多冻结你的退款功能。第二种，账户收到红信，警告吗？不，这不是警告了，这是处罚通知，你账号的重要功能将被停止使用。一般有这么几个主要原因会收到红信。首先是用黑卡充值后在 Steam 市场进行交易、游戏内购或国区礼物，其次是跨低价区直接在 Steam 商城中进行购买。很多朋友不知道为什么跨区行为那么严重，从普通层面来说是让 Steam 少赚了钱，但从 WTO 国际贸易保护法层面来说， Steam 不封你号可能会失去大部分国家给予它的免税政策。激活 key 的问题一般不大，极限是回收，但钱包购买就是自杀行为了。最后一种可能，你是二手贩子，被 Steam 发现你从事商业活动了，所以直接给你红信。Steam 有完善的社区、健全的商业结构以及优良的网络环境， Steam 账号对每一个玩家来说都有无限的价值。Steam 同时也是我们玩家畅玩游戏、讨论游戏、创造游戏的终极目的地。这期节目就到此为止了，我是一名追求快乐游戏的玩家蓝猫先生。下期内容为从商业架构上了解 EPIC 与 Steam 的地下博弈。